到膝盖那块，滑着也是挺好的。很多地方有那个树啊，很高，特别像加拿大那边的景色，还是值得来一来的。第一次来到新疆，我觉得新疆特别漂亮。第一次在雪地看到赛马，感觉很新鲜。震撼，马上英姿也非常矫健，加上这个我身后的这个滑雪场，好想去体验一下。有我喜欢的小木屋，还有湖，有雪山，我在国内没见过比这更美的地方。